Hello，Hello， 好耐冇见啊！上个礼拜我喺 IG Story post 咗一啲关于我个女公主群嘅资料，收到好多好多回复，想知道间铺头喺边度，所以我就带埋个女一齐去带大家睇下，究竟深水埗可以边度买到啲咁靓而又咁平嘅公主裙啦！如果你有兴趣嘅话，记得一直睇落去啦。深水埗的大南街就已经出了名，很多人假日都会专登去的了。其实向大埔道方向行前多少少，你会见到这间著名的黄店天福小食，而这一条就已经是黄竹街来了。深水埗出名多时装批发，而黄竹街这边就特别多童装批发公司，全盛时期一条街有成四五间可以买到公主裙的，就算现在都还有两间站得住脚。第一间想带大家看新发行。批发公司就未必肯一件一件地卖出去的，但这一间就是其中一间肯做零售的公司。你会见到很多很多不同的款式的，有一些就上面印住了个公仔，而有一些就比较大人一些成熟的款，它可能没有公仔在上面，着重车工比较多的。你可以逐件拿出来看看，老板有时都挺好人，甚至可以给你拼下穿上去的。这一条阿 Bell 就是郑怡本身看中的，你看看她做工非常精致，而且价钱都只不过是90元。行前一去到街头，你会见到另外一间黄店九九咖啡，在正佢的对面就是第二间我要介绍的铺头豪美了。你会见到这间比刚才那间更加大，而且佢男女的款式都很多的。不如一起入去看看这间又有什么靓款啊。左边呢，一般它会摆了很多不同款式的公主裙的，而最靓最新款的爆款呢，它们会挂在墙上面。就算是一些节日的款式你都可以找到，所以有时小朋友例如生日会啊或者圣诞节啊，要买一些特别造型的衣服都可以来这里买的。而两间铺头出面都有一架这样的车仔，我特别推介大家一定要去看看。上面很多都是一些断码的款式，但是你看到仍然很新正，质素很高的，价钱低到15元就有交易，一定要去望下，看看有没有你喜欢的款，拿多几件走啊。终于买了公主裙回去了，大家看看我穿上身的效果。大家小朋友，我是 Elsa 准备了，我说你不是的，换了衫，不如就在这个时候化少少妆，令到个效果更加靓啦。我哋由郑怡带我哋睇下究竟点样化呢个靓靓嘅简单公主妆。你睇下小朋友，好靓，跟住个电话喺度。你睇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rincess， 我是 Elsa 啦，等等，佢是 Anna 啦。这一盒防晒呢，我在一些韩国的水货铺买，是专门给儿童使用的。其实它呢都是一些普通的防晒来的，不过就做到一个好像气垫这样的包装，可以给小朋友自己搽上面上扮化妆的。Hello， 小朋友大家好啦，我是 Elsa， 好靓的 Magic Magic on the wall， What's the pretty magic too？Cinnamon cake. Cinnamon blush. Cinnamon blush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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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跟住变成一个透明啦，你睇下小朋友。擦头发。擦擦擦擦，我擦呢个咋？系咩嚟噶 ？Lipstick。开了先。有些家长问太早给小朋友化妆会不会不太好呢？
我觉得如果只是一些护肤品或者没有刺激性的产品，间中给他玩一下都挺开心的，而且还可以锻炼大小肌肉的发展。小朋友的发型我就不是太在行了，我简单帮他夹了一夹之后，就请姐姐帮我扎一个很简单的 Elsa 辫。整个造型完成晒啦，得啦，大家一起睇下。呢两间铺头，我觉得佢嘅做工都几有诚意噶，唔同嘅布料同埋材质车埋一齐，都只不过系100元左右嘅价钱，大家有兴趣真系要去睇下啦。生埋细佬之后咧，真系忙到不得之了啊！今日一别，不知何时再会。大家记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我 IG 啦，我多数喺 IG 出没噶，拜拜。